向我进攻啊！上啊！叫你上！站起来！我叫你站起来！来呀！起来，起来呀！起来！过来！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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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！给我起来！振作起来！你给我振作起来！冲上去！哪儿疼？你怎么来了？快说哪儿疼！不说我走了啊！哎，自个儿上吧。哎，我说你这个人怎么像个两面派？一会儿温柔的像只猫，一会儿喜欢那只老虎啊！爹，您干嘛要那么对他呀？谁呀？您知道我说的是谁？爹，您别喝了。我就不明白了，有那么多的老兵，您都可以练，你干嘛非要针对他一个人？在死亡和磨难面前，你选择什么？磨难。有的时候0.01秒就是生和死之间的距离，你的教官没跟你说过吗？可是，没有可是，这仅仅是开始。坚持，快！快跑！不动！
前方200米发现敌人指挥官，瞄准他的头，呼吸匀净了，开枪。让你打他的头，你打他脖子干什么？回去给我每隔3分钟做30个俯卧撑，然后马上给老子射击。敌人可不等你歇匀净了才出现呢。真正的狙击手，靶子不只是在眼里，心里也要有。是。怎么样，还撑得住吗？要不要我跟你的长官说说，让你歇会儿？撑住。我看呀，还是歇会儿吧。不看。哟，脾气不行。大家集合！报告团长，我们正在准备体能训练，请团长训示。立正，稍息。张翔出列。问你个问题，你知不知道上山、下山、平地100米各多少步？不知道。这个都不知道，就没资格当狙击手。你们在执行任务的时候，地图上的距离就要靠你的脚一步一步来量。这在丛林作战的时候非常重要。现在就去给我量，回头把你的数报给我。是。开始。大家听明白没有？明白。立正，向右转，跑步走。张翔，把这堆虫子给我吃了。这怎么吃？这能吃？就是没法吃。闭嘴！我能烤熟了吃吗？还给你请个厨师呢，吃。狙击手在伏击位上，不可能生火吃熟食。为了活着，必须得吃。吃。在战场上，狙击手
可能需要长期的趴伏在伏击位上。为了活着，任何可以提供热量的东西都是食品。只有活着，才能够完成狙击任务。一个人干嘛呢？你这人真没劲，总是绷着脸，你就不能笑一个？笑一个呗！真难看，还是别笑了。部队什么时候转移去打鬼子啊？我不知道，问团长去。哎，你是不是时时刻刻都想着那个鬼子？我能理解你的心情，可是你看现在，我会等待机会的。终有一天，我一定会亲手杀了他。好了，现在呢是你当小学生的时候，坐好，坐好了，我教你认字。这个字，一横一竖一点儿，念下，记住了吗？那上呢？一竖一横一横，不是这样吗？不是这样的。走，开走！快点，走！开走！糟了，枪里没装子弹。石月在里面，用这个，里边有5发子弹。
看着。嗯。爹，您什么意思呀？咱们都讲好了，演习用空包弹，您跟张想装的是空包弹，他们怎么装实弹呀？这也太不公平了。这是为了给张想一个实战的感觉。你放心吧，这些弟兄都是我千挑万选挑出来的神射手，不会伤到你们俩的，我早就吩咐过。张想，祝贺你！你通过了测试，现在已经成为一名光荣的狙击手。张翔，你刚才的最后一颗子弹是朝这个柱子开的，是吗？是。那你的子弹为什么能绕过这个柱子，射到那个灯呢？我不知道。你刚才那一枪是怎么打的？我就觉得那盏灯很高，从这个角度打不过去。我就想，能不能像扔石头一样，让子弹拐个弯？爹，子弹会拐弯吗？一般来讲，子弹在出膛的时候，膛线会赋予它一种旋转，这种高速的旋转会形成陀螺稳定现象。就是遇到横风，这种陀螺稳定现象也不会受到太大的影响。那照您的意思说，子弹是不会拐弯的。可为什么扔石头它会拐弯呢？这两者可不一样，它们的质量和速度截然不同。子弹可是比石头快多了。爹，那您怎么解释张想这枪？这恐怕和他会扔会拐弯的石头是有关系的。哎，您不是说扔石头和射击不是一回事吗？是不是一回事？但他们之间也有联系。我听说，德国的一个枪械大师叫威廉·皮克，他曾经说过，有一种久已失传的射击方法，叫枪斗术。枪斗术？对。让子弹拐弯是有原理的，就是射手在子弹出膛的一刹那，手腕急速的抖动。这种抖动给了子弹一个水平的加速度，从而形成了一个弧线。那么手腕抖动的越快速，越能得到我们所需要的完美曲线，这就是枪斗术。照您的意思，是说张想能打出会拐弯的子弹，是跟他会扔会拐弯的石头有关系？对。你发现了没有？张想在扔会拐弯的石头的时候，那个石头一出手的一刹那，他的手腕会有一个快速的抖动。那么在遇到危险情况的时候，他就不自觉地用了这种方法，射出了枪斗术一样的子弹。我觉得我就是懵的。再试试，拿枪来。张翔，慢慢来，别着急。去试试。
行不行？我看，我看够呛，能打枪，真的假的？哦，悬，看吧，能看看，看，也没准真能打。对，也学学呗。各位，冰月连队长奉命回国，准备开赴南阳战场，为天皇陛下效力。上级特意任命我接替冰野连队长的职务，这个职位光荣还充满挑战。我希望各位一起努力，将大东亚共荣事业进行到底，誓死效忠天皇陛下。誓死效忠天皇陛下！誓死效忠天皇陛下！张翔，别练了，你大展拳脚的机会就要到了，部队要转移了。转移？要去哪里啊？应该是往东，要到长荡湖一带呢。那是不是离溧阳县更远了？这次咱们刻意要离溧阳远一点，鬼子随时可能出动，对咱们的威胁太大了。我知道了。报告。起来。你这是干什么？我感谢秦团长这段时间给我的关心。张想无以回报，只有多杀鬼子。什么意思？我不和你们一块转移了。为什么？我要回去给我父母报仇。难道你不知道吗？我们所做的一切，就是为全天下所有被鬼子伤害过的父母报仇。我知道。知道就好。快去准备吧。哎，为什么还在那儿？这是命令。我知道我不能违抗命令，可我也不能违抗我的内心。你想说什么？父母之仇不报，枉多一回人。我现在一天也等不了了。甚至不惜违抗命令，不惜被军法处置。我现在还有一口气，就是要报仇。不让我报仇，有没有这口气都不重要了。我怎么就跟你说不通呢？你这个家伙倔得像头驴一样。我爹也这么说我。你爹拿你也没办法。我爹给我娶过一门娃娃亲，前天让我娶那女孩过门的时候，我死都不肯，他打我。可后来他还是放弃了。你为什么不肯？我没见过那女孩啊。他要是不逼我的话，兴许我还答应了。他一逼我，我死活都不干，天生就这脾气。你的意思是让我也放弃，是吗？团长，我已经决定了，
你批准吧。你觉得你现在能杀死川崎吗？无论如何，我都要试一下。你就不怕川崎当场把你打死？你要知道，川崎可是非常狡猾的。我知道，我不怕。我要是不同意呢？腿长在我的身上。张翔，不要以为你在我这儿训练了几天，你就不知道天高地厚。你以为当一个狙击手就这么容易吗？你才打过几次仗，你才杀过几个鬼子，居然在这儿口出狂言！告诉你，你现在去杀川崎，只有一个结果，那就是被杀。死我也要去！你，爹，你个臭小子啊！竟然跟我年轻的时候一模一样。您年轻的时候，爹妈也被鬼子杀了？胡说八道！我爹是说，你的行为方式和你的倔脾气。这么说，团长您同意我走了？记住，杀不死他，就回来找我。我这儿的大门永远为你敞开，遇事一定要冷静。送你几句话：狙击手的武器不只是枪，还有脑子。一个优秀的狙击手，不光是眼中有靶，更要做到心中有靶，明白吗？明白。走吧。站住！记住，无论如何，要把你的头带回来见我。你怎么来了？你能不走吗？其实你真的不用那么急。为了我，能留下来吗？还是要杀川崎？告诉我，你要怎么杀他？我会先潜伏下来，好好了解一下他的行踪和他的行为方式。你记住，你选择狙击地点的时候，一定要能保证自己安全，迅速地撤下来。我记住了。要不我和你一块儿走吧，我能帮你。何月，报仇不能靠别人，何况你是个军人。赶紧跟着部队走吧，别为了我的事耽误你的任务。可是我10月，谢谢你。站住！这里是些钱，还有金创药，都是你用得着的。拿着。我不要。拿着。答应我，你一定要活着。
走走走，给我开，给我开。给我开，八嘎，走，八嘎，滚。兄弟，看你的了。
这个小子是冲着我来的，只要我还活着，他一定会回来找我。记住，按照我的吩咐，立即派人四处搜索，不管是什么人，都要严格检查。嗨。站住！把帽摘了。帽子。滚吧！走！给我站住！哎，我说你是吃饱了撑的，这叫花子能是队长要找人？哼，是他妈的年轻男人，就得查。把帽摘了。你干什么的？我要饭的。要饭的？哪个村的？从蓟县来。给我洗头去。洗头，快点！走，看什么看？走，赶紧的！带要饭的你干嘛呢？这个人嫌疑很大，带他洗头，准备见见队长。嘿，这有你的，哥们儿。走。你这，站住！哎！
夫人，可能外面有可疑的人在骚扰，你带着公子在这稍后，我去处理一下。好好照顾夫人。干掉他！你走。看来不止一个人，应该是新四军来魔哨，要不要呼叫增援？不要，他们最多也就2、3个人。今天川崎夫人在，不能让她把咱们看扁了。嗨，走。妈妈，外面真吵，你可不可以叫他们不要一直打仗？知人，这是在打仗。我不要打仗，我想见爸爸。这孩子。
咱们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他们不可能冲进来的。对，不可能冲进来，不可能。你上去看看。我不上去。废物！你上去看看。我不上去。混蛋！上去看看。快点儿！是萨门星，怎么办？是萨门星啊！怎么办呢？电话支援！怎么办？快点啊！废物！喂，这里是P88，这里是P88，附近有支援，请讲。求求你，别杀我们！求求你！不是，快，过去，快！开车，快！范星君，不要开枪！快点！慢，别开枪！萨门星，萨门星，放下枪，你跑不掉的。挟持一个女人和孩子做人质，你是个懦夫，胆小鬼！爸爸，支援！支援！爸爸，求求你别打孩子！求求你了！爸爸，求求你！找我的！夫人，你没事吧？程七军，我没事。支援！看来他的枪法还是不准。他手下留情了，这么短的距离，他不会达不到的。不要追了，让他去吧。嗨。对付这个丧门星，我们还是要有新的办法。去吧。嗨。
杏花，哎，这段时间辛苦你了。不辛苦。对了，团长，最近日本哨所被袭击的事儿，你听说了吗？我听说了，真是大快人心呐。还有，外面一直在疯传，这个神枪手一直在暗中杀鬼子，老百姓们都管他叫太白金星呢。我倒是替他担心呢，鬼子到处通缉他。怎么了？你说，是不是他？不可能，这才多长时间呢？他能对付鬼子一个哨所，而且我听说，连川崎都出动了。我觉得就是他。我老婆比我岳父还厉害，她过去就压在那头大猪身上，把刀子插进那头大猪的脖子下面，血就像泉水一样往外冒。那他吃猪肉一定比你吃得香。他不吃猪肉的，你老婆一定很胖吧？去你！我老婆可是我们那儿远近闻名的美人。你就吹吧，让你见识见识我们北海道最美的女人，最漂亮的女人。这真是你老婆？不是我老婆，是你老婆。你小子可真有福啊！我老婆，我说你可能不信，长得就像猴子。猴子？猴子？哎，对了，你听说过丧门星没有？丧门星？丧门星？不要自己吓唬自己。丧门星，他是没有碰见我，否则我让他死无葬身之地。队长，上架了。孩子还没出生，我就被调到中国来了。孩子现在都3岁了，我还没见过。你的夫人带着孩子，还有我的父亲母亲。下车！快下车！给我射击！八嘎，一定是那个丧门星。丧门星不是为机枪手，给我射击！射击！看见人了吗？是丧门星吗？连个鬼影子都没有，小心点。你上，给我上！
机星了吗？那个微风劲儿，小鬼子看见完全想尿裤子。哎，你知道太白金星长啥模样不？俊不俊啊？太白金星能不俊吗？不用琢磨，也比你男人俊。嗨，不管他长什么样，准备回去多给他烧几炷香吧，好好的供着他，这才是咱们最应该做的了。哎，是啊，老头子，哎，我回家呀，可得好好供着他，求佛祖保佑他，求菩萨好好保佑他。哎呀，他可是个大好人呐，他是咱们老百姓的大救星啊！对，应该这句话说的对。哎，爹，你看那几块石头，挺耀眼的，咱们就放在那儿吧。太白星准能看见。那让狼叼了呢？狼敢叼太白星的东西？再说了，没准太白星一会儿就过来了。那就放这儿吧。哎，爹，你说太白星能看见吗？能，肯定能看到。哦，那好吧，咱们走吧。走。慢着点，行，没事。太白星能看见吗？能，肯定能。又是这个丧门星，就只有他一个人吗？是的，只有丧门星一个人。耻辱！这是帝国军人的耻辱！勇士的血不能白流。不过，我有重大的发现。我发现了丧门星的活动规律。说。丧门星袭击我们的时间，大部分是集中在早晨的6时到7时，下午的1时到3时，黄昏的5时到6时。哼，这个丧门星居然还懂得一点心理学，知道趁我们的士兵比较疲倦、精神不集中的时候，偷偷摸摸地取走我们士兵的性命。还有呢？根据
遗留在几次现场的痕迹和作战手法分析，他应该是受过专业狙击手的全面训练，射击精确，选择狙击点精准、隐秘、转移迅速、冷静冷酷，一枪击中。那你觉得他选择的枪械是什么？我认为是一支很普通的狙击步枪，膛线不长，瞄准镜的倍数不会很高。哦，因为他所有的狙杀都是中近距离，没有超过1500米，而且弹头还有空心弹，所以说他的武器不是很好。你说的没错。那你对他头上的那撮白毛有什么判断？白毛，我认为是他主动塑造的。他希望拥有一个醒目的标志，就像我们的英雄吉川龙介。他很希望凭借这个标记，拥有异常的煽动力。这就越发证明他是一个异常危险的家伙。你还有什么重要的原因可以支撑你进一步做出的判断？根据给他描绘的整个人物素描图，此人应该是在25岁到40岁之间，很有可能是苏南这一带的人。他熟悉在多种复杂的环境下单兵作战，很有可能有稳定的给养与弹药的补给。给养，可能是他从那帮仇恨帝国的刁民处得到的。关键是弹药。所以我推测，他应该有多种藏身洞穴，囤积了这些弹药，否则他的袭击不可能是持续的。洞穴？那有没有打击的范围？有。根据时间、地点和作战物资的补给条件等分析，所有这些条件都指向一个最大的可疑点。哦，就是在溧阳城西的那一片村庄，水西村与郎家马村，其中水西村嫌疑最大。水西村。终于可以痛快的洗一次了。